Lollipop. 请问你是我知道去啊，你看不出来吗？负责帮威廉剪音乐吗？传说中 Lollipop App Special 音乐剪接大师，就是我本人。那你在剪音乐的时候，威廉都在干嘛？在干嘛？请看 VCR。话想要对他说的吗？希望呢，你可以不要让我们失望。威廉，加油！我觉得威廉这是要后空翻的，没有后空翻，你应该要血池啊。那血池吗？威廉？血池什么？我现在后空翻就是在万人舞台才翻的。你翻，你给我翻，你给我翻。没有啊，你本来就是会翻，你就练一下。可是他上次翻的好几次都失败。但我觉得后空翻基本上没有意义。你觉得他自己有办法吗？你要让他自己去明白失败的感觉是什么，他才知道说以后怎么做。你就让他喊一些口号啊，他不是一直都是在喊口号的吗？他在唱歌，所以他大家要把舞蹈跳好。这次对威廉来说其实是挑战诶，但他在节目上他只是一个罗志祥的朋友。对，但是我们要把每件事情都做好。因为我们是威廉的朋友。你为什么这次要让威廉接下这个康熙的任务？是制作单位要的。红白的经历之后，我对他非常有信心，他进步相当多，非常神速。所以以你带通告这么多年的经验，你觉得他这一次康熙可以表现得很好？我就是靠他了。请问一下，是亚洲目前最夯的排舞师吗？的确是。以威廉的智商，你对他的了解，他大概要以几天才会完成呢？如果我真的要跳到好的话，749天吧。那你希望威廉在节目上说你就是他的排舞老师吗？如果他跳的不好的话，其实不讲没关系。练后面。7 8 1 and 2 and 3， 3 2，舒服好的，hold 住 ，5 6。进度不错。那音跟不上。听到剩下多少了？全部舞有舞的地方都跳完了，有点傻眼。你在开玩笑吗？开玩笑，真的啊。都练完了。就是有舞的地方都已经跳过一遍了。压力，现在才开始。但我们要再加一段一枝独秀7 8，这，完了，没有啊，8，我汗流很快了吧？大学老师觉得威廉今天表现得怎么样？大概跟预料之中差不多，还是不把音乐放在眼里。你觉得他到底出了什么问题？这也是我这几年来一直在寻找的问题。今天真的算认真的，对，不会跳到一半就放弃，还练。
对？哪里？他去法郎，对，有两个好兄弟这样陪着跳舞，是一个还蛮幸福的一件事情。但是你在跳舞的时候，总是有人拿着那个行李箱。那今天第一天，帮我加油一下。加油，练！加油练！1、2、3，降！solo。好。距离康熙表演只剩3天了，那你对他有信心吗？今天还蛮有信心的，表演很认真，不是只有跳舞而已。我觉得搞不好他会有获胜的机会。那你有看得出来他那个摇头那个动作不会做吗？哪一个摇头动作？有，这是他的致命伤。你觉得威廉他这种舞蹈风格傻傻的，在康熙会得到同情吗？很难讲，都很了解他的状况的话，应该会给他很高的评价。但是如果不知道的话，就觉得怎么有一个傻子？对，怎么有一个傻子？对，怎么有一个傻子？对，但是他的对手这次听说很强。出去玩了，坐下，Let's go， 不。没有毛病，哇塞！你用闪光灯，不要。你不喜欢去我妈家？好，你算了，好，你来日方长，还有机会。你前面都跳得超烂，最后一个超好。你都去公司偷练啊？当然是代表我们这个团体，不然呢？加油，威廉！这都不像，这个超小的，已经是他最好了，我觉得。他那拍子都不是很确定那种。还有堵上那个钉。他在演的啦，现在帮我拍。他在演。他怎么知道？Go。周游，来，阿哥进去。你刚刚在马克吗？没有，我认真。在康熙应该爆炸一点。然后你觉得威廉跳得怎么样？我说还好所以你有信心这次可以挑战成功？要把动作修一修，拍子确定了，动作确定了，差不多。威廉，那你有信心今天第2次 solo 会成功吗？我有信心。好，威廉，加油！
接这个通告，就是因为这位。我为什么会用这个头发？是因为我本来是卷的，因为他要来，我就不能一起卷。我觉得非常厉害，看出来他头发是刚补烫。